今天一开门看着是啥玩意儿？一个礼物啊！袋儿这么好看，一瞅原来是打扫垃圾的那个本儿到我家了。平成16年，2004年的本儿啊。行了，我知道了，给隔壁送过去吧。看一眼今天富士山咋样？该出去打扫垃圾了。行，白白的，一点也不红，挺好。垃圾点还行，没啥杂物，有2张纸儿，捡扔家了。消耗毒吧，特殊时期。带娃和狗出个门转一圈，今天还不少事儿呢。你看河里的水多不多？多。是不是那天的？是。这个是什么呀？像是只火鸟的花花，是不是？像。行了，老哥们呢，在日本开出门票不用往那个市役所跑，这种市民中心就挺好的，人少，效率还快。走着进屋。一般这种市民中心还有那个儿童馆和老头老太太娱乐的地方。走着，市民傻逼是扣呢1层。门口这老哥在这喝咖啡呢，离他远远的吧。一瞅一共就2个人嘛，跟我媳妇说你且得等一会儿呢。我们到底等多长时间呢？写完等着吧。今天还是凤主在家的裙子和裤子，还有啊，全身耳朵他家呀，衣服是奶皮，老百搭了。走着，带娃去前边这个小动物那块看看，应该是儿童娱乐中心吧。所以今天没人啊，一会儿妈妈办完了可以带娃进去转一圈。行了，往回走看咋样？这富士山贴的不错呀。宝儿，这是什么呀？你还记得吗？不记得。是吧？这边是老太太的料理教室，今天也没人啊，换气儿中。这边还有个画展呢，这小老虎画的跟小柴似的，真可爱。像古月的人。哦，这边叫莫妖会，他们的画展挺好，各种各样的。这还有个回山虎。上山虎是姓上还是姓上山呢？是上山。姓上山呢？这边还有各种书，还有交流的东西，各种教室，还有啥？哎呀，妈妈办完了，快去看看。还有我们静冈的草莓海岸，到了一起沟咖喱的季节了。我媳妇拿个啥粘土教室，说好的要等很久嘛，2-3分钟就整完了，挺快，挺好。我们一起去无人的儿童娱乐区玩一会儿。那是没有人。啊，是那是没有人，写了3点到5点之间消毒，该去了。行了，我们去下一站。刚才看旁边有个长得像面包店的地方 ，Sunrise， 走着，我们进去。一家长得挺高端的面包店，但说实话价格真不是很贵。这儿还有不少名人的签名。我瞅了一圈，怎么都是清水梦幻足球队的呢？后来问了老板，老板说足球队一个队员是他的朋友，然后带着一帮人过来的，那真不是一般的朋友啊。一人一个汉堡，再给娃拿个3斗。这边还有这小头饰，挺可爱的。回去妈妈给你做，是不是包？是。行了，饿的不行了，在车上吃吧。teriyaki bug 和3斗一起 bug。哎呀，肉是肉，面是面，饼是饼，真好吃。一个300多，便利店那玩意儿也300多，还是这儿比较好。那你买一个吧。要红的还是要白的，还是要白加红的？好，娃想吃个白加红的，那就再买一个去吧。结果让刚进门那老太太买走了，就他俩，就正结账呢。我说怎么没有了呢？买不着的，给娃买个白的，买个红的吧，是不是包？是。多吃了一个，好不好啊？好。跟老板唠说店开多少年了，老板说都开3年了，我咋不知道呢？可不咋的，我们3年没怎么出门啊。来，我们下一站文具店陆运堂啊，龙运堂。你说什么？为什么玩具店里面没有？是啊，这个文具店是面向初中、高中小学的嘛，我们有点超前了，没有我们的东西。对，无功而返了。我们去下一个地方。今天这富士山就跟着我们走了，这山尖儿，问吧。这里是什么地方？这是卖衣服的地方啊。我们那天去了，是不是？是啊。然后爸爸走错路了，在这看着这只猫，还记得吗？还记得。也进去了，走着。今天旅行的倒数第2站，哎呀，富士山又跟我们过来了。行了，最后留个扣吧。老哥们猜猜我们上了什么店了？
最后再买点菜，买点水果回家了。吃完那天就天黑了嘛，买点带泥的葱、土豆子、地瓜、草莓，还买了3个柠檬，还有柚子。行了，大丰收，算账了啊，没算账，还有2个鱼，还买了一个超大的梨，回去切了看看咋样。梨不是不能分着吃吗？那就把它切成小块。哎呀，这大玩意真大呀，赶半拉脑袋了。这梨好不好吃啊？好吃，甜吗？好多呀。好了，吃碟了，老哥们，明天见。